爱着得了，强者双脚，强者下行，阮是为着嘛该一声，用力拼出聪明，不管路上有个恶蛇。 不在规定时间抽烟，再小过一支。要很用的啊，就是困难无送，叫我退学就对了啦。要不要退学你自己决定啦。记住学员这么多次，打新来的同学，你是要怎样？你拿3张劝导单呢？胡帅，你想怎样啦？不是我想怎样，是你想怎样啦。2条路，一。 记过退学，你会赶到院去。第二个，要你去道歉，写悔过书。就这样，你自己决定。对不起。 你在写什么？哦，我要你请你写悔过书哦，来写这个。这个你们刚刚2个发生一些冲突嘛，对不对？你们就想一下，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方法可以处理？写完放我办公桌上，要不要？第2个字就错。 查一下字典吧，老大。你是谁万多呐？哎，时间哦，冻假啦，6个月哦，以后都多诶。哦，都老李做讲咧做旅游休闲6个月，以后都够诶啦。你嘛，唔是谁呐，唔是警察。主任，我老你讲哦，刚才那情形，你真的没有看到他。
有事吗？张老师，我跟你说，像刚才那种情形啊，我觉得你是不是就应该要等大家那个情绪比较缓和的时候，以后我来教学生的时候，请你不要插手。我在处罚学生，你出来制止我，这就是错的。这样你会让学生认为有两套标准，以后看我们脸色做事，这样懂了没？错！父母亲不同调啊，小孩子很难适应啊。没错。不过有时候哈，爸爸唱黑脸，妈妈扮白脸，这样子也是一种爱的教育。唔管用诶，佮动图研究就有讲，乃热他热啊，你当家面无本体面子，伊当然会放跳。你本体面子，几嘞？有本吗？内面唔巧巧去其他条啊，唔是唔够。钟先生。你又不然用讲法呢？嘛个事情就做得参详的啊！你总会显了给记了就会背景，还有冲突的理由，怎来处理唔会较好咩？错，我迄经验唔啦，唔过我无了解的地方做得搞我啊！我无法喊啦，这件事情做较好就好啦，有咱清楚无？哎呦，六嫂，故意唔按太呐。Mission Impossible。Mission Impossible。干嘛啦？做你的事情，听不懂？哦，王亚德。要不然给你看一看。这个新的魔术哈，来大家检查一下，你们大家都有看到哦。我没出老线哦。看到。这样问你们呀。手开。喂，手开。起来，下往上，从下往上，从下往上，从下往上。喂，手开。定力，把它给漂浮起来。看清楚哦。来，同学大家好，今天老师会教大家一个小小的魔术哦，请拿出你手上的扑克牌，快一点哦，手脚快一点。好，今天我们要先学洗牌，从下往上慢慢的洗牌，慢慢的洗，用心的洗啊，尽情的去洗。后面的新同学，看前面哦，专心的看哦。喂。上课不看前面，看什么小啦？你说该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直接把他牌扔掉就好啊！喂，同学，小杨、金宝，认真一点好不好？好，老师，我的错，我的错。乖。继续洗牌，认真一点哦。从下往上，从下往上，慢慢的洗，用心去洗，懂不懂？
下哦。金毛把你打成这样。 不然这样好了，老师把电话抄给你，不管有什么事情，随时打电话给我。不用担心啦，你这些伤啊，推一推真的很快就好。我跟你说，小的时候啊，我阿婆也是这样，跌倒的时候就帮我擦这个，会痛哦。 对一下。哎呦，金毛哎，来同我天数一下。走马啦，这样对小平较好着诶。有梦用诶。我就看到你条是嫌小羊，然后小编东西冲放体啊。所以看见唔爽啦。金毛诶，小编佢将来都呀，你动到嘅东西就看唔掂嘛，唔算去那边太火诶，较照顾佢啦。做嘛照顾佢啦？我做你迄记嘅法。 将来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做无希望，大家就钱也麻烦啊，也无参，有得同理心嘛。你烦不烦呐？什么同理心啊？你们这种有钱人家的仙女，都什么叫同理心啊？你凭什么要我们替他想？你知道我们在想什么吗？你爸杀人做好吗？你爸打你长大吗？ 你连妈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吗？什么同理心啊？哎，杨俊康，你这样跟老师讲话，对不对？什么态度？是他先烦我的。跟老师道歉。不要。What？ 你刚刚说回去发泄，你懂什么同理心？7个字，去100遍，快点啊！ 放学钱给我。好像不够爱用一点，爱就存在该意义。江老师，啊？方便跟你说几句话吗？走的啊。你还好吧？好啊，都好。听我跟他讲的话哦，我们是不用到行路红了，哦。他们这个年纪的青少年，其实有的时候嘴巴动的速度比脑袋动的速度要快，所以他们有时候在气头上会讲出一些伤人的话，但不一定真的是那个意思，不要当真。哪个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像金毛这样年纪的青少年了，他们除了荷尔蒙的分泌在改变之外，像一些控制理性思考前额区块也还在成长，没有发展完全，所以他们很难做出正确的思考跟判断。大概是这样。不要想太多。张老师，你就刚刚同佢講嘅嘿，
讲来给俺听听。哎呦，姑嫂，你发天讲的话，我也唔是认真啊。就准给这位帮他写写你就好了没？拜拜。拜拜。帮他写写你呢。安坐。主任啊，给小星星数给老夫卡度的天发就无人接的。用眼见得来啊！以后唔见得做咱们当真吵啦。如果唔是说交朋友多啊，哈，那就有好说啦。以后上多的课业佢都要赚啦，啊，唔是咁。不过，佮教主说先生讲，佮从来唔是发夹课的。今日考你无人吃天吧？今日求老今日求妹，无地方考。叫做按摩很多的摩教天发。那你看下做嘛？我讲个正经的啊。只爱好生的无来，唔只爱夫妻情转来。哦，要做小星星油油牙牙，无人哋记住到哪啦？对嘛？你都要请到家爸妈，咩无好家都咩唔对啊？小星星接老家去人家黑么？那字叫叫，莫吵张奇怪呢。哎，家去都爱拜堂呢。唔对哦，到公所对面嘅细细嘅见啊。阿弟。哎，你来啊，我要抢下落去啊！你也都请唔到的啦，就唔会到嘅啦。老板，那个对不起哦，请问一下，你是不是林嘉欣的舅舅？请讲嘛麻烦。哦，不是啦，那个我们是阳光学园的老师。好，那今天嘉欣没有到学校，想说是不是家里可能需要什么帮忙或协助？无嘛好听收的啦，啊细妹哦，实在去啦，落夹咩穷样啦。好，谢谢。不修高啦，唔提减少啦。今老伯吼，老妈头叫我加薪啦，得不挨把。安尼穷样，伊多阿嬷，叫老伯按卡卡走，都没有，加本了老公啦，讲印象就过去啦。上手哦，老伊得本挨啦，挨亲你的啦，挨对伊挨把的啦。大伯养人蛮爱紧讲啦，还有银行呢。阿 Q， 走安铺哦，唔知迄唔迄老嘉欣人家来。我老人讲，伊当日吼就搞了3公班安算了，当伊转了就要吵到要死啊！唔讲连下特别的，现在。喂，对没？我刚到家没？没有，我刚跟别人出去啊。哦，好，没天跟你出去。你白痴哦！嘉欣，你等一下。你安样啊？你当我来李家呀？来饭店？就算李家饭店，你转了没按吵，吵到配上俺母，你没想中人啊，还想中人啊？唔慢太爽，这么会吵到陪你吧？那去呢？按梁嫂，根本讲不清楚了。喂，你等一下，我要吵架了，拜拜。俺老人讲，你带啲了好，下课就让他转了，唔好个面发到法拉比薄的，几年就让他不得不切死来哦，穷啊！我做迄个法比无用诶，我做嘛给唔做考唔顺眼啊。好啦，都9点诶，落去睡啦。等下，老法讲不清楚，你乖乖地不考，咱也替照顾老太老母，俺要讲嘛东西咯，啊？你好好读书，冇得老本人压死背，俺要看唔顺呀。佢隔壁年下哦，可能答应帮个男朋友啦，你做冲嘛个东西，冲嘛一样诶，你让我说，15、16岁天呀，你冇想中人，还想中人呢？你讲什么？
等伊酒鸟，唔会烦嘿。唔会烦，你唔会烦啊？用讲的啦，用讲就要谈呀？用讲的啦。凭嘛去打我呀？凭嘛蛋？凭爱向暗胎啦！啊，凭爱大众的朋友，顶多了哈啦！我是讲哦，那你态度是这样的，从也没有啊！你这么讲啦？唔是爱讲，再这样爱做一个。你从来做讲我唔顺眼，根本就唔想向我啊！你讲法老凭良心嘛哈？爱本的所谓，我凭爱冇瞎笑嘛哈？你再这样，爱很做的事情嘛？你很求咩？很嘛求嘛？大家做了，你免求求诶！当场爱看咩啊？当场唔爱看咩啊？本上做唔看我的，你同我讲论文啊，先罚枪枪，我没当上你自己钱本的。你干嘛笑吧？人家讲嘛，就是嘛，俺打不死，真他妈打不死人家。当然大戏啊！你当然大戏吧？你就在这去走龙的啦！你嘉欣冇讲的啦，迄间房，无戏啊，你有呀？我啊，哪可以啊？我爱做了。谢谢。阿 Q 啊，佮嘉欣要去真咸的么？戏用的啦，讲啊难听了的啦。唉，我那老妹哦，这个都无法度的。我那车妹哦，一直都无中意佢啦。迄免态度死哦，免唔好讨佢。嘉欣哦，佢们无可能去亲家妹啊。佢们伫去亲家妹哦，迄为难佢啦。我那老妹哦，最多啦，就送得买错的钱哦。基算来本期啦，算佢欠佢的啦。迄目前的是一个限免来本期的，唔好讲的。小星星，迄无去亲咸的，就迄去亲咸朋友。无啥，迄是网友哦。假使真去亲网友，佢就坏咧，佢当日报纸红出电哦，佢东东西妹哦。本人骗，也本人穷钱，也有本人买去穿丝的。等下，江老师，你社会新闻看太多了吧？哎，你本来就黑啊！你小心上到暗讲哦，你做迄动危险的，韩国日子搞好交朋友啊！搞朋友也真爽啊！你做黑而与认同感嘛？家己我唔会唔下去。哎。师兄按多了，行动比他重要。还是手术的。我想跟少年队天书启蒙啊。唔是呐，失踪哦，也要24小时这样做的报案呐。好高的好上的哦，要3人呢，马上做的通报啦。妈个！哎呦，小星星叫做注意啦，时间都会给你会做，唔是手哈。哼，唔是手，叫福卡啊，是福卡嘅正音，学校里头有学校嘅正音，无考同学校中间两边都有正音。小星星你还冇人管，你哋有啥嘅正音？喂，校长你用啥？我拜托个少年队个王队长，给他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几个小星星常去的地方去问问看。没关系啦，我本来就是要出来采购小孩的东西。哦，玉秀，你打电话到小星星以前的学校，问他的导师，古老师，嘿，古代的古，对他知道几个跟小星星比较熟的朋友的电话。哦，好。喂，古老师吗？你好，我是阳光学园的玉秀。对，不好意思，我想要请问一个问题，就是所以请条路去啊。比较熟的朋友是哪几位？好，你大妈都会叫嘛，态度是跟人家在路边帮忙去啊。这金针菇吼，打电话打到速度会传起来，后生的要在天晴，是你在啊翘脚看报纸遐，啊？无啊，我看那做的去年都攞几天数啊。唔是我看的哈，二楼嗰啲学生係最熟嘅，你唔去天晴嘛就去。
啊，唔计较去遐，啊？好啦，你都习惯。嗯。好啦呀，那几年到按哥啊。哼，出茶色。阿公。 哦，陈玉公，讲唔好钱呢。系啊，钱拢叫的，辛苦唔会辛苦啦，大家都辛苦咩？好想不够安永天地，也就存在个意义。啊，我等我钱2点钟啦。嘿。好啊，你先去滚啊，先去滚唔怕。嘿啦，嘿，啊多钱啊，多多钱啊，多很多个钱呢，唔怕，唔讲辛苦啦。好啦，先去滚哈，嘿，慢啊。嘿嘿。哎呀，他都没有休息哦。那可以再早2个小时啦。来，我有办了。好嘞，来，好了。你吃完吃很多了。都要他都没有休息，走。好啦，10点来吃饭啦。谢谢。啊，老麦口腔啊，吃饭了呀。阿弟。好嘞啦，莫搁讲嘞啦，哪里偏手嘞？搁再讲哦，等下来算计骗施工，敢唔配哦？好啦，再见。啰嗦嘛。你莫你用的呢，用头要盘，身体莫松开啦。用头才莫看你，来，来送你去医院，来去啊，行啦。都烦了。来啦，来去医院啦，你莫松开呢。不是吵。哦，他唔出来，来去医院，可强着的啊。他应该是外伤性的耳膜破裂，还有可能是被巴掌打到，或是械斗造成的。呕吐、晕眩，有可能是因为耳膜破裂造成的不平衡。那医生啊，那个耳膜破裂怎么办？听力可能会有一些受损啊。保持清洁跟干燥，4到6周，应该就会自然痊愈了。如果还有问题，我们再动手术修补。谢谢。你冇哎，通案同意的，总话个就唔讲。世上对的啊，该用要处理咯。是，要要想办法办，唔好专业。做唔到。大天发本也讲也好，等期了来，会当转去。做唔得，老去就讲。讲期了要上啊，操妈，
你轻烦呢，做害你转移没？做唔得骂人的哈。哎，出人讲，乖乖讨呀啊。 小星星哦，我怎么那么忙？哎，好，谢谢。8、9、10、11。哎呦，12、13、1。喝酒，你输了。嘿嘿嘿，喝。喝完哦，喝完了，我刚讲喝完了。喝多一点，喝多一点，不要客气。哎，怎么只喝这样子不行啊？喝完啦。再喝啊，再喝。快喝啊，喝完。那中午好是酒啦。愿赌服输啊，喝完，快喝完。哎。手拿酒啦。干嘛？出来玩大方一点吧，这样扭扭捏捏的哦。色配你们一点都冇白记嘛。不比酒有没有色配呢？要不然人家叫我色配叫假的哦。我去厕所。 说很多男朋友吗？应该很好上啊，我才来。他妈大老远跑来这里，看你们两个恩爱哦，我白痴哦。拜托，你不要那么猴脚啊！对啊，Amy 说住这边也不知道住多久，你紧嘛个笑。不是啊。我要回家。哎，你要去哪？你要回家？这么快就走了？不是哎，星星。哎，不是啊，他要回去了。等一下再玩一下嘛。哎，等一下，哎，你怎么这样就回家了？啊。啊，哎，他怎么这样回去了？他一定会再打给我的。
啊莲哦哟，你，唔错唔错。台烟个事情做唔得阿骗讲，做嘛个喏？做唔得就做唔得啦，问题轻大。好啊，我考虑看下呀，我是忙答应哦。我请你去，唔看慢掉一张落来。喂，老爱看你去，这真无面子嘿。错。小星星终于忙了。才第2天你就这么想啊？关心一下同学好不好？哇嘞，好有爱心哦！不知道谁昨天哦跟金针菇讲说，你懂个屁同理心啊！干，来做嘛你就敌哦，他妈你装真狂啊！爱你，可以学了，他妈说学了，按照同理心，关心小星星，要按照同情心。那到底小星星去哪？所以高铁去看机的网页，你看唔出来，讲动脑动机拢数起来咧。我去哪？打东东。东东。东东。抢。东东。东东东抢。东东抢。东抢。东东。东东，听说你电脑很厉害哦。还有，去帮我解小星星部落格密码吧。对啊。迄唔会呀，迄无会啦。无啊，你第二嘛拢有同理心嘛。你有没有同情心哦？东东，乖，走。很高兴，要同理心，要同情心。发啊，人客来啊，搁伫遐顾看报纸。小姐，你来拿衣服哦。你刚搬来的哈？照啦。我没有看过你呢。小姐。小星星。要断气了，我本也休息。我转气了。给唔起牙冇卡。给唔起牙冇卡。
你他妈的，你解了3节课都还没解完，你会不会啊？唉，我才难下你哦。呀，东南呢？东南，咱西北的东南，快点解啊！无关系啦，不用好改，明仔先转去啦。我问唔对的哦。假使你老不看严家，心情唔好，你想请慢饮咯？啊，就找朋友啊。我没有朋友，我只会打电动。爱人爱爸个本用人家，心情唔好就再搁请爱哥人家。你阿公处理咯，阿婆讲唔通，吵唔起来啦。喂，专门乱打，520那干哪520就520呀。小星星没那么恶吧？现在还用520。你看，靠腰，这样也行。那谁啊？是他妈。那么小，那谁啊？小孩子。阿 Q， 啊？你要买嘛？啊？做对本来就有嘉兴干咩天帮哦。我听说嘉兴真期去请期的。干咩下手哦？有打电话本来啦，讲游戏啦。故作有可能流到惊妈妈给骗啊？用块可能哦，所有做迄个，你还没写那去的。我大家手机哦，金无接啦，无接还好啦，我上麻烦。是白痴哦。阿 Q， 谢谢哦。走了。来看，安尼啦，廿两啥都先做去结婚，听讲以后要上课咩？好啦，因为先转去啦。再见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哟，头痛啊？好了。杨同学你好。喂，啊嘿，来，打笔了一下。无嘞。等下，啊阿弟嘞，哦，多谢。是。很好可以等呐。下哦。青岛小星星哦，最好打手机那个地方嘞。再见了啊。那个刘官要带金毛去关务所。喂。金毛有甲看下，下两啥吼，今日落去寻小星星。好，给。你拍谁呢？好，睡觉，拜拜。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，那天叫你老实说，就是在给你机会。顾手嘞？哭瘦嘞！你不肯承认自己带头闹事，现在还一副完全不知道悔改的样子。警方监视器调出来，就是你带头闹事。好啊，那我们就按照原先的约定，我先送你进关护所待几天，看你会不会反省。臭头节收保护费，为什么你不去抓他？他打伤我朋友，为什么你不去抓他？我知道啦，他有靠山，你们没有总去抓他。他超过18岁了，不归我管。有警察、法官会处理他们的问题。杨俊康，你再继续用这种态度说话，你麻烦大了你。做梦的代志，从来无会通讲啊！我若唔会行呀。
阿婆，哦，阿康哦，哦，做唔错啦，我又有搞好嘞啦，做唔错，冇嘞啦，以好后拐动嘞，动拐嘞，你莫，啊，开车买，你在哪一阵？阿婆係依法行事啊！你對行事啊？係講無人養咗，日死你已經叫我唔會拐啦。拜託你啦，你看假公去採過，啊，他叫政府都個都開，幾準，你莫哈，你莫個散你，讓我拜託你莫個這，拜託哈，莫，好愛幫我拜託誰有拿好。阿公，阿公，做嘛？你看假公，啊，幾準啊走出來的哈，嗨。財哥，你看，你啊好心掉呐，日公你看，上當嘅係一樣。阿公，做唔開啦，冇人用啦，家攞錢拜託輸你開啦。啦，你這意思啦，你冇嘛個人都兩位看到啦，拜託啦，那我係太豬掉啦，啊。學弟，人帶走。阿婆，拍車啊！警察先生，你要說那個鐵條都吐水了。好啦，拜託啦，啊，你看，你讓我好心不啦？昏倒了啦。接回家。打是不是啊？回家。怎样啊？老來就被打是不是啊？回家。來冇人講錯嘅打是不是啊？怎樣啊？老來就被你當當係啊？冇打啦！阿婆，你們有什麼？慢點哦，好，我自己拿，我自己。哎，你們處理好啊，就這樣。先冇講易啲學教前件麻煩啊嘛，啊，原來你一吐嘅，肯拜唔好前件麻煩，好嘛？有人嘅條路啦，啊，冇跟住條路啊。了婆，你用不安言，当下摸索嘅塔边，对多重心嘅眼，自由呀自由，唔可少離譜，人多數嘅眼來出，盼姜鬼唔得。